Hello， 大家好，我是启聪。今天呢，我继续讲这个财政预算案啊，但是我今天只是专注抓一个点出来讲罢了。就是呢，每次这个财政预算案出来呢，你可以看到市面上呢有一些有心人呐 啊，就特地拿这一个划小拨款啊来大做文章、大炒特炒啊。主要的方向就是说，哎，你看这个财政预算案啊，他没有一条是写给华小的拨款的嘞啊 ，OK， 这证明了什么 ？OK， 啊，他是要欺骗这些最蠢的网民啊，就说哎，惨哦，华小一分钱拨款都没有哦啊 ，OK， 啊，真的可能会有人相信了，哎，是咯，啊，都没有白纸黑字写华小拿多少拨款啊，是不是一分钱都没有？然后呢，有一些不是太蠢的网民呢，啊，他就用另外一个方式啊来欺骗你，就是说，哎。啊，当然啊，我讲华小没有拿一分钱的拨款，你也不会相信啦。但是呢，你看啊，政府就是故意隐隐藏藏啊，不告诉你华小多少拨款啊，一定是给很少了啊。OK， 所以呢，少到呢，他故意不要讲出来啊。OK， 他又是欺骗第二组人啊，第三组人呢比较聪明了，他欺骗不到了。OK， 好 ，So 在这里呢，哈，我就想借这个视频呢来破解一下这个迷思了啊。OK， 现在大家的问题是啊。这一个财政预算案为什么没有华小拨款啊？我老实告诉你，不止没有华小拨款，他也没有写国小的拨款，也没有写单小的拨款。啊、这样的话，哎，国小的拨款没有讲出来嘞，是不是国小这次一分钱都拿不到？一样的道理罢了哈、啊。我用回一模一样的道理啊，跟你讲回一样的东西罢了啊。他实际的情况是 ，OK， 我举一个例子啊 ，OK， 比如说哈、啊，我是老公啊。我现在要给我老婆家用啊，我会跟我老婆讲啊，那这个月的家用拿去，通常是这样吗？还是我要给我老婆家用的时候，我说老婆啊，这个给老大的补习费，这个给老二的钢琴费，这个给老三去买书啊 ，OK， 是要这样吗？啊，所以我想问你，你是哪一样？OK， 其实。就是整叠钱交给老婆这个月的家用，一样的情况，这一个安华呢，啊，他就是把整笔钱交给教育部，你教育部自己去分配，啊，就是这样的道理罢了，啊，而且我要告诉你，你要知道啊，所有学校的情况，你每一间学校有多少张桌子、多少张椅子，这些资料呢，是教育部掌握了，不是财政部掌握了，财政部哪里知道你哪一间学校需要多少钱？啊，教育部掌握了，所以这个钱交给教育部分配，合情合理。啊，它道理就是这么简单吧，一点都不复杂。啊，只是有心人要把这个东西变得很复杂罢了。啊 ，OK， 好 ，So 大家心里面还是有疑问啊，你这一个数据始终都没有透明化，大家始终都是不知道国小拿多少拨款，华小拿多少拨款，谁跟你讲不透明啊？你要问吗？啊 ，OK， 这个国会呢，就是一个很透明的机制。啊，你知道吗？在这个国会呢，部长有一个很重要的工作，他除了平时要啊管理他的部门，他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工作，就是呢，在国会里面呢，任何一个国会议员随时随地都可以在国会里面发问他相关部门的相关问题，而这个国会的这个部长是一定要回答的，他不得空回答，他也要叫他的副部长回答。你们知道有这样的事情吗 ？OK， 所以呢，你说华小拨款不透明吗？很简单的啊，你随便找一个国会议员啊，在国会里面发问这个教育部长，我点名你教育部长回答我啊，请问今年几月到几月华小得到了多少拨款，国小得到了多少拨款啊，这个教育部长是一定要回答你，他不可以不回答你的。 OK， 所以这样多反对党的议员，你不要告诉我没有一个人可以问啊，然后马华也还有两个议员，你不要告诉我他们不可以问啊，所以你现在告诉我华小拨款不透明，你要骗鬼啊啊 ，OK， 好 ，So 关于这个华小拨款啊，为什么没有出现在这个财政预算，就是这么简单罢了啊，一点都不复杂，只是有心人要故意把这个东西弄到复杂，他要骗两组人。偏第一组人就是讲，哎，你看华小拨款没有在里面，一分钱都没有啊，阎王。第二组人就是啊，我讲华小没有拨款，你们一定不相信了。但是呢，啊，你看政府故意隐隐藏藏，就是一定要给很少的哦，哈 ，OK。
第三组人，聪明的人他骗不到，就是你们今天明白了我讲的东西。好，今天我就跟大家分享到此为止，谢谢大家，拜拜。